欢迎收看《台湾大时代》，大家好，我是张振华。在美国跟中国的竞争博弈当中，有两个主要战场，第一个就是在争夺 AI 的主导权，另外一个就是争夺金融货币的影响力。而在这两个战场当中，美国首先透过关税的方式，半导体关税的方式，希望加速让科技制造业回流美国，另外也推动了稳定币法案，希望在加密货币市场当中继续延续所谓的美元霸权。因此，在这股趋势之下，台湾如何能够来趋吉避凶呢？今天非常荣幸邀请到前行政院副院长、中央研究院教授施俊吉教授一起来分析。教授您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首先，我们从 AI 角度请教一下教授，您当时在4月份的时候提到说，AI 可能要留心这个所谓的投资热度过高的问题。那么经过了几个月时间，这个时候您如何看待说我们 AI 后续的发展？您看说当时没有泡沫风险，那如今您如何来评估呢？今年4月2日，川普提出对等关税以后，我想全世界的股市都大跌。然后川普他口以后，然后全世界的股市都回升。在大跌的时候，美国的股市几乎进入熊市，也就是跌掉20%。回升以后，到目前为止大概涨了将近30%。所以这个一起一落非常的高。对于美股跟台股都已经创历史的新高了。那台积电也曾经破了1200元，但是我们要看台积电的本益比是多少，因为本益比呢就是来衡量一个股票它的价格是不是太高的一个指数。那本益比呢，大家都晓得，就是把未来12个月的收益当作分母，然后把股价当作分子。这个一除的结果，数字如果越高，那就代表这只股票价格很高。那么台股平均呢，大概是19倍，那台积电呢还好，23倍到25倍之间波动。但是以美股而言，辉达，它已经到了将近要到60了，是所以各位看它是非常高。但这个60这个数字啊，甚至没有它在2023年的时候高。是。那辉达是因为我们说过了，它曾经跌了很多，在4月的时候。是。然后4月之后啊，它回升超过100%。但是辉达的股价大家仍然认为可以接受，原因就是因为它预期12个月之后的营收是非常高的，所以以本益比来讲，它的分母变很大。所以分子呢，就是股价跟着上涨，它也不会有太可怕的一个本益比。那本益比真正高到什么程度，那才是会有泡沫跟风险呢？我们大概可以从历史上几个事件来看。大家都记得1999年世界发生了网络泡沫，所以股市崩盘。当时美股的本益比是到达100倍。是100倍。日本呢，在1987年，它的股市崩盘。它在崩盘之前啊，它的本益比到达50倍。是所以我们都晓得，即便现在都已经屡屡创下历史新高的记录，但是从本益比来看，他们都还在安全的范围。有某一些美国的 AI 的股票是真的涨很多。我们可以看到辉达，它已经是世界上第一个市值突破4兆美元的上市公司。是 Microsoft 也是，他们这些公司基本上都是 AI， 所以造成它股价的上涨。但是所谓的美国的科技七雄啊，里面也有一些 AI 的一些厂商，比方说像 Apple， 它的股价呢就没有上涨那么多。是，所以显然呢，在 AI 股方面，并不是有泡沫存在的。是，
刚刚提到2个战场，一个是 AI， 另外一个就是金融货币的影响力了。那这2个战场当中呢，部分也是互相影响的，因为包括说这个半导体设备，对于很多厂商来说，对于美国政府来说，都是要具备非常强大的筹资能力的。美元价值、美元影响力对美国政府的信任程度，就关乎这些厂商或美国政府它后续筹资能力能不能继续像现在这么强。那我们看到说，美国也推出了天才法案，把这个稳定币跟这个美债直接1:1挂钩起来。这个可以延续美元影响力，那是不是也能够间接支持美国在 AI 的这个主导权？你如何看待这样子一个稳定币跟美债透过法案来挂钩的这样一个行为？稳定币它基本上绝对能够让美元的流通性增加。美元如果不是国际货币的话，那美国的经济应该就会垮掉了。那么你只要想想看，一个国家它只要印钞票，全世界的人都愿意接受，那这是一种何等的优势。那稳定币呢，在很大的情况上面，就是要让美元能够维持这种优势。因为稳定币一旦如果能够在全世界对许多那一种高通膨跟整个资本管制的国家，他们的人民如果想要让他们的资本移到国外去，跨境支付，或者是资金要外流，他用稳定币绝对比用任何其他的管道要来得方便。而且用稳定币呢，它基本上就可以让与美国竞争国际货币地位的，例如中国，它开始就要面对一个非常困难的局面。因为它的人民币不管怎么讲，也就只能够局限于中国使用。或许巴西愿意跟它发行一些中央银行的 CBDC，用中国的 CBDC， 然后用中国人民币来做报价，做贸易的支付工具。那但是它也仅限于这1-2个国家而已。那对其他的国家来讲，美元锚定在美元上面的稳定币，都是非常具有吸引力的一种支付工具。是，所以我们看到，既然已经美国政府它间接担保我用 USDC 或 USDT， 它就等于1块钱的 USD 的话，那未来的这个应用场景会出现什么样的变化？因为呢，我自己已经开始用 USDC， 可以透过 Apple Pay 消费了，已经买东西了，店员根本不知道我是用哪一国货币付的，或者是不是用虚拟货币付的，因为逼一下我就消费了。这个消费场景已经出现了，未来会越来越扩大吗？刚刚教授也提到了跨境支付，或有一些高通膨国家、货币币值不稳的国家，他情愿收 USDC 高过于他收他本国货币作为他的月薪的支付。那这个世界会成为一个什么样子？它传统金融会不会受到影响？这个世界将来就是会有许多民间发行的美元，稳定币就是民间发行的美元。那这个民间发行的美元啊，如果没有一种保证，说它一定对美元就是1:1，而且没有人保证说会有人去监督它，它不会倒，那么绝对没有人敢信任这一种稳定币。所以稳定币啊，原因在现在会非常的红，就是因为美国政府立了一个法案，规定美国政府自己要好好去监督跟管理稳定币，使得稳定币产生了信用，所以全世界的人民敢使用这一种民间发行的货币。这种民间发行的货币啊，它将来会很多。不只是我们现在已经知道的那2个最出名的，原本就已经有很多其他的了。他如果都按照美国政府的这个天才法案来做的时候，那这个世界上就会有许多由民间所发行的稳定币。这些稳定币跟稳定币虽然都说跟美元是1:1锚定在美元上，但是其实他们彼此之间的交换的比率不一定是1:1。就以现在而言，几种最出名的稳定币也不一定是以1:1做交换。如果你真正使用过稳定币的话，所以啊，在19世纪的时候，美国就是有这种情况。美国那个时候并没有所谓的美金，美国政府并没有发行
货币，货币是由银行自己发行，是，美国当时可能有几万家银行，那很多银行它就可以按照规定，可能在某些准备之下，不是100%准备，它就发行自己的叫做 bank note，是银行币，好，所以那些银行币啊，每天都有不同的比例关系，比方最厉害的 JP Morgan 的银行币，可能对起西部的一家这叫野猫银行的币，可能1单位的 JP Morgan 对野猫币是1单位可以对10单位，所以会非常复杂的一个对比的关系。我们会回到那个时代，那个时代就是通货有很多种，通货跟通货之间有替代关系，而且通货与通货呢也有竞争关系。那在那个时代里面，币值不稳定，随时在变化，所以在那个时代呢，也没有所谓的存款保险，所以就有人说啊，在稳定币的时代，这个经济学家说，他感觉好像要回到了19世纪了。但是我们看到教授提到这个19世纪这个情境，他并没有法令去规定说野猫银行或者是 JP Morgan 他所发行的 bank note， 它必须要100%背后的这个货币储备，可能当时透过某种形式的储备没有规定，但现在规定出来100%了。然后你买美债或者是相关的美元资产，它的信用程度比当年的 bank note 会不会高很多？然后第二个就是说，如果这样子情况之下的话，那本身会面临通货膨胀问题吗？第一个就是信用问题。因为你管制越严，大家越信任它，所以呢就会有人使用它。但是还好，这个法案里面规定，这个稳定币是不准付利息的。因此呢，你不会为了投资去买稳定币，因为稳定币不会涨价。稳定币也不会有利息收入，你只是为了要交易，所以你纯粹为了交易，或者纯粹为了保值。许多外国人他很可能不信任阿根廷的披索，那他的钱要放在哪里？他买稳定币，像土耳其人，因为土耳其的里拉这个贬值的很严重，那你怎么样让你的财富不会贬值？那你买稳定币，因为它是美元。第二个就是我发稳定币到底有没有增加货币供给？没有，因为你是拿现金去跟他换的，你是拿中央银行发行的货币跟它换电子货币，而且是1:1嘛，所以总量并没有增加。一增一减，总量没有增加，所以稳定币并没有增发货币的问题。在第一轮里面发行的时候，在第二轮，当他买了一些100%准备的这些债券，那他有没有可能产生货币乘数？有。因为这个债券被你买走了以后，你当作储存了以后，100%的储备了以后，发行债券人得到现金了，他得到现金以后，他可以做其他的杠杆，他可能再去进行其他的一些借贷关系，那个时候会有一些货币乘数，使得货币供给会有变化。但是以第一轮而言，货币如果今天稳定币发行了100亿美元的稳定币，事实上，它也是收回了100亿美元的现金，的法币，所以第一轮并没有货币供给增加的问题。有一位诺贝尔经济学得主克鲁曼，他提到说，稳定币可能会带来一些风险，包括说犯罪交易啦、洗钱防治等等的，然后认为说这个监管必须要非常严格。但的确现在看到各国政府都对稳定币提出了一些这个合理的监管，但是我们现在最新又看到说，又另外一位诺贝尔经济学家 Simon Johnson 他也提到说，现在法案推出了，他看到了，他觉得其中一个最大的缺点是说，未来如果诞生挤兑风险的话，就是稳定币挤兑风险的话，可能会烧到实体经济。就稳定币如果 crash 的话，它可能会大家是谁负责？就是这间交易平台或这个发行商负责吗？泰达负责吗？或是 USDC Circle 或是 Coinbase 负责吗？那美国政府它如何作为这个防火墙？它要严防说火烧到实体经济来？稳定币因为它是100%准备，所以它所持有的那一些债券、短期债券，或者是持有的可能是银行存款，这一些东西啊，基本上都有它的风险。因为你不要忘记了，以前矽谷银行出问题，大家都要争相去提款，
所以即便是银行提款，也会因为银行经营不善而发生倒闭。所以现在如果假定有某一家稳定币，它持有了某家银行，把钱存在这家银行是存款，结果呢，它的存款超过这个保证的上限，就这家银行发生了风险，那大家会觉得这个稳定币不稳了，所以大家就要把稳定币的这个钱换回来。一旦要换回来，那这个稳定币就只好赶紧去提款，赶紧去把它所持有的这些债券卖掉。所以这个时候市场上就会有所谓的 fire sale，急速卖东西，所以价格就会下跌。下跌了以后呢，很可能会造成市场的崩盘。他抽不到钱，那大家挤兑稳定币。所以原来啊，币圈里面发生任何问题，是币圈的问题，没有连接到实体金融。那现在稳定币是以实体金融、现实社会的金融的这些金融产品作为它十足的担保，所以这个东西有个挂钩。这个挂钩呢，就会让整个稳定币的风险传染到传统金融领域。那传统金融领域如果受到威胁，传统金融领域发生问题，那就会影响到实质经济。2008年的金融风险，不也就是造成了全世界将近10年的停滞跟衰退吗？那就是实体经济。因此，稳定币可能是第一个最明显的，把所谓的币圈，就是在数位方面的这个风险跟实体风险连接在一起的一条管道。由于有这条管道，就产生了许多的疑点。这个疑点就是我们会将来会不会越来越不稳定？因为这就是有一句话讲得非常好，他说资本主义啊，好像跟风险跟这个危机永远挂钩在一起。它不是正处于那一种危机，不然就是刚刚结束一个危机，要不然就是在等待下一个危机。好，以后由于稳定币的关系，资本主义的这种特色会更加明显。挂钩美元的稳定币多半是持有美债，但是它也可以持有其他政府的政府公债。那美债当然是以政府债来说，风险是几乎是最低的。那如果持有其他国家政府债的话，譬如说新兴国家或是人民币公债的话，它这个稳定币它本身明明是跟美元挂钩的，但背后的储备有一些不是美债的储备，这个会不会出现问题？这个问题就牵涉到国与国之间的关系，而且不能够排除这种可能性。我说，假如今天台湾做一个规定，台湾是还没有这个法说假如台湾做一个规定，你要在台湾发行这个以美元跟美元挂钩的稳定币，那有一个条件，就是你在台湾所发行的这个稳定币，至少都要100%要买台湾的债券。好，那假如有这个规定，那这一家稳定币呢，在美国它也有上市，所以呢，这一家公司我们就叫 Circle 吧，那它就也有美元资产，它也有台币资产，因为它在台币做业务。那假如台湾发生金融风险，你说会不会影响到美国的金融？会，或者是美国发生风险，会不会影响到台湾的金融？会。所以换言之，一种稳定币如果连接到2个金融系统，那2个金融系统都有陷入一起挂钩在一起了。不过 however 这个今天的世界原本就是美国的金融就是世界的金融，它出了问题就是全世界要出问题了。怕的就是说会不会是其他的小国家，假如是香港或中国出了问题，原本应该对全世界不会有影响，或者是影响不会那么大的，但是因为它透过这种关系，它去影响到美国的金融，反而使得全球发生问题。但是我们看到说，中国跟欧洲也在注意到了美国这样子的打算，所以呢，中国跟欧洲也在推行自己的 CBDC 的央行所发行的数位化的货币，而且也如果说真的一旦规模越来越大的话，在中国 CBDC 上交易或在欧央 CBDC 上交易的话，它部分就可以绕过美国所控制的 SWIFT code
过去我们看到，不管在乌俄战争或是很多的所谓的经济金融制裁当中，它透过这 SWIFT code 来控制说，你就不可以把外国账户进入到某些国家。但是如果说将来各自的自己的大国都有自己的数位化的央行货币的话，完全不用管美国，也没有办法制裁我了。这个情况的话，这种变成大国博弈了，你怎么观察？所以美国才会通过一个法，他先限制自己的中央银行不准发行CBDC。川普也在警告，如果有国家敢发行 CBDC， 它事实上指的是中国跟欧洲，敢发行的话，它要加税。好，世界上现在在发行这个央行数位货币的、加密货币的大概有69个国家，但真正有上市的大概3、4个国家而已，其中有2个很出名，第一个就是韩国。第二个是非洲的尼日，做得最彻底的应该是尼日，但是尼日发行他自己的央行加密货币尼日人不爱用，所以尼日人也都用美元的稳定币，好，所以变成尼日呢要做什么事呢？就是不断在国内取缔那一些交易所。是好。那么韩国呢，是韩国人也不喜欢用 CBDC，所以呢，韩国现在是有8家银行联合起来要发行以韩元锚定韩元的稳定币，因为以央行发行的这一种数位货币它终究是隐秘性堪虑啦，因为国家拥有你的所有的金融账户，它要可以调查你所有的金融的金流。那如果是民间发行的，那政府要查总是要经过一些法定的程序，大家比较信任民用的民间发行的。以这个趋势来讲，我相信很多国家里面的自己发行的这一种稳定币它是会付利息的，所以它的吸引力绝对都会比中央银行要来得高是，现在是只有美国的稳定币它明文限制不可以发利息，但其他国家可以你可以做这种规定是，你可以说它可以付多少利息，或者是说发行者如果有赚到钱跟股票一样，它可以发股利，这样子在那些国家里面，他们的稳定币就会变成普通的金融商品，既有交易功能，也有投资功能。对，所以这也是其实刚刚教授提到很大的问题。那这个机会跟风险当然并存那我们如果谈到机会的话，虽然是美国说不准发利息，但是呢，它不是以利息的名目，比如说在很多的交易平台上，它各种理财的方案，承担同样风险情况之下的话 ，USDC 赚得的利润很可能比 USD 法币赚的利润还多，所以它就会吸引到很多原来法币持有者，我就直接把 USD 换成 USDC 了，在 USDC 里面去做各种交易，然后承担一定的风险，然后让报酬率迅速膨胀。结果传统金融我们也提到说，放款可能会被取代，因为很多众筹啦，或者是说加密资金啦，存款就会被稳定币取代。我不用存法币啦，我存 USDC、USDT 我存比特币我存其他的这些加密货币那传统金融业现在是不是它必须要赶紧把眼光放到加密货币市场来，否则其实未来3年、5年、10年岌岌可危？我想这个就是主持人提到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点。第一个，他点出来了，加密货币之间是有这个通货替代的关系。第二个，银行的传统存款是受到威胁最大的一个部门，因此美国的大银行都已经在准备发自己的这个稳定币了。美国的小银行，我在1个月、2个月前就有看到，至少已经有个联盟，好几百家的小银行，他自己没有办法单独发稳定币，他们联合起来发一个稳定币，所以竞争的形态不同。是，所以我们看到呢，这个很多变化呢，都不断的在发展当中。从 AI 的发展 ，AI 的科技战，到了这个美国，到全世界，到中国、欧洲，都在增加自己的货币金融的这个影响力。未来的变化趋势非常多，但是呢，要时时刻刻的掌握这个趋势，才能在不确定当中稍微能够掌握一点点的确定性了。今天非常谢谢教授来接受我们采访，也非常谢谢观众朋友您的收看《台湾大时代》，我们下次见。
掌握财经，看懂趋势，赶快去下载非凡 APP。